大家好，我是润才。大 Hello，大这一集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吃素的人平时都在吃什么，在家里吃什么，在外面吃什么，想制作一个合集给让大大家了解一下，吃素的人到底跟普通一般人有什么差别。好，先看一下今天我们的午餐是什么呢？我在一高会你讲。 今天的午餐是素骨茶。什么叫素骨茶呢？就是用肉骨茶的汤包，但是是素的，煮成了像肉骨茶一样的一个汤的菜。怎么吃法呢？也是一样，跟白饭一起。跟白饭一起吃。什么配料？来看一下。什么配料？有啊，萝卜，有芋头。 有一个煎好的黑豆的豆腐，这个是小加工，就是玉叔叔。还有什么生菜，还有一个特别的是叫做举落豆腐，就是举落做成的一个 Q 弹 Q 弹的东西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锅里面还剩下什么，所以还有一些香菇啊，嗯，就是这样满满的一大碗，就这样配着饭一起吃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午餐，怎么样，大家？ 期待吗？好。哦，不会回答。OK，好，就是这样。这个是素食的午餐，看我的一大盘的饭。OK，拜拜。嗯，还有一些新鲜的菇，还有马铃薯。马铃薯。嗯，马铃薯已经融化了，所以这个汤就很美味哦。 Hello，大家好！素食的晚餐是什么？第三天的晚上，我们来看一看。不是什么，我们是看一下哦。我们今天有什么菜色呢？哦，这个是香菇豆腐，这个是苦荬菜炒腐乳，这个是酱油的马铃薯，这个、是下午剩下的一点点番薯叶。 这个是新鲜的黄梨，那天老婆还买了一包这个纯素猴头菇丝，听说很美味，等一下让我来试试看。还有这几杯是什么呢？是四君子汤药材汤，当做饮料这样喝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素食晚餐，好，我们要开动喽。 嗯，这一碗是赖尤人小朋友弄出的他自己的一碗晚餐。哦，我们看一下赖之翼小朋友准备的自己的一份晚餐。哇，很丰富哦。看一下这个赖尤里小朋友的呢，嗯，也是不错啦。我的我的还没好。好，我们就要开动喽。素食的晚餐，吃素救地球，吃素是福。拜拜。 这个就是明通的干捞面，你看它的酱料嘞，就有这个羊角豆，还有这个，嗯、这个是炸的云吞，那个酿豆腐跟一些苋菜，看起来很精致哦。你看这个小朋友吃到满足吗？请不要放白眼谢,谢这一位呢？ 哇哇！刚才放进嘴巴，一口吃下去，来，点个表情，完全不理。看这一位吧，看起来很可口哦。嗯，第三盘就是我的咯，呃、我们看一下这个小朋友吃下去的表情是怎样的、啊？他、啊啊、还是、啊还啊、哦，我的有苦瓜。 大哥，快点，来，要拍你吃下去的镜头啊！打打蛋，啊、哦，来一个特写，哇，好吃到翻白眼！哇，我的这一盘还有一个酿苦瓜。这个小朋友叫的是面粉果汤，还没有来。我看不到五分钟，我已经吃完了。 这位小朋友的清汤，呃，什么面粉果，这样好吃吗？简简单单的一个餐，吃素就是这么简单啦、啊。你 <laughs> 看这位小朋友，明通的阿、啊、西了嘛？哇！ 好无聊哦，看起来很好吃這是很多炸物哦。

我们是怎么做啊？我看一下，老婆为我们准备了什么野餐的食物呢？呜、哦！跟随我的脚步，到达我们的野餐地点。 三九九，久久很有气氛哦，气氛灯哦，马上真的下大雨喽、哦，很有气氛哦。哦，来讲两句。就是要用茶。讲？满意今天的录音无差吗？哩，等一下还有甜品时段哦。 Hello。我用个延时缩影。然还有一个成品缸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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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嗯、在做什么呢？做佛跳墙哦。两母女，看这边。嗯、还有后面路人甲。 哇、啊啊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做够力的年菜哦！再把那个萝卜夹上来一个，还有那个莲藕，最后烫了一点点。佛跳墙制作最后一步，噔噔噔，把包好的药材汤灌注在整碗满满的爱里面。哦、这个是什么？讲一下什么来头？ 当归汤哇,哇！我跳成了创作人，看一下，好练的，看一眼会死啊！正面。陆哥，讲点啦。OK，他们在准备新年的东西。啊。哎呦，动作要慢一点。 耶，yeah, 准备连菜哟，第一次，看一下那个锅有面有什么。这是买的。这 <laughs> 芋头啦啦。哈哈哈哈哈。那个是芋头啊。东西要稳呐、啊，不是这样进来东西嘛。OK。团又团圆来吃，初一次灾喽。

这是什么啊，请问。看起来很好吃。为什么你想吃呢？因为很因为朋友每个人都在吃肉干，里面有的吃哈。嗯、<耶>但是这个是素的哦，不管好不好吃哦。你呢<嘿>？你讲，你期待吗？啊，我一、欸、啊不要讲。阿里、啊啊啊啊、不要吃肉干没？这个回去慢慢再吃啦、啊。外婆送的。哦。嗯 今天做么啦？哦，到姨婆家初二年夜饭喽！哇，看一下，不要再姨婆这个表情呀！哇，好美的东西呀、啊！哇，好热汤，这个是东洋鱼啊！看一你看，已经吸引到一群人了，哈哈一群人来围，哎，很讨厌。 素食早餐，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又来到了皇后的这一条街，今天要吃的是南阳的手工面，非常简单的汤，等待我们的手工面汤吧。 嗯、这个就是南阳的手工面酿豆腐，嗯、里面有什么呢？有小白菜、酿炸饺，嗯，酿豆腐、酿苦瓜，还有一点云吞。这个就是他们的。 非常好吃的，自己做的青辣椒酱。这里是灵魂辣椒，他们都是一家人营业，父母跟女儿，非常的融洽的一家人。梁兄在后面。 好咖啡呀呀呀！哇，你看放上了这个香菜，就更美味可口了。但是小孩子不喜欢，就没有香菜。流口水，流口水，流口水！素食的早餐哦。 看一下那有人小朋友点了什么呢？素酿豆腐饭。看一下他的表情。喜欢吃。喜欢吃。我们不吃。我们不吃豆腐。哇，酿辣椒。什么汤？阿里哇，看起来很可口哦。还有蔬菜加工，还有一碗蔬菜汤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你坐在这边先。 这一个是素的，那细了嘛？哇，<那>也是很可口哦。这个小朋友已经迫不及待要喝扁了。阿里好吃吗？一口汤，好吃吗？吃吗我看这个是什么汤？啊、乡村炒饭。哇，那有人好吃吗？我操！ Jangsuin, eh, beli soal dia kek-kek la deh, 吃素的人吃什么呢？今天的午餐是素食的粥，有花焖花生，有黄色的番薯，橙番薯，八八这个是黄色的番薯，还有菜花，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午餐。用早餐吃太饱了。还有花生呢哈。好，吃素的晚餐是什么呢？今天是第五天，我们来看一看哦。 哦，今天老婆为我们准备了三丝炒米粉，“三思而后行”的典故哦。还有下午下午准备的这个小豆腐、茄子跟花生焖花生，嗯，很棒哦。 还有一碗热腾腾的紫菜番茄汤，非常的营养丰富，非常棒的一个晚餐。嗯，要什么要什么，来来，阿你要什么？哇，你看小朋友们吃的多开心，好吃吗？我的尝吃还没有吃哎、欸，还没吃、欸、好，我们要开动喽，拜拜。 吃素晚餐吃什么？今天遇到了我们的晚餐，让大家看一看。今天吃的是番茄，这种一圈一圈的，是叫巴斯 s 吗？我也不懂。番茄的这种 b a s a e 还是什么什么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又放这个这个马啊，番茄、番茄酱，跟这一种叫做竹笋豆的菜豆。 非常简单的一个晚餐，可以配一些脆脆的紫菜呀、啊，放进去就会很可口喽。好，今天的晚餐我们就是吃这些喽。好，OK，拜拜。哇，大家请看，再配上了一些煎过的杏鲍菇，还有一些黄瓜，是不是看起来更美味了呢？非常有营养、非常健康的一餐哦。 吃素是福，吃素就地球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吃素的人吃什么？今天带你们看一下，我们来到了外面哦，这里是皇后的一个苦瓜汤面的档口，我们看一下有什么好料。哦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、是老板娘亲自熬的薏米白果附竹，这个是红豆汤，这个是甜品哦，等下再让你们看一下这里有什么美食。 拜拜！看看我们今天点了什么、哦？这是苦瓜汤的肉面，还有这一个很好吃的酿豆腐。嗯、大家都叫了一碗面汤，啊，还有这个炸腐竹。这个是什么？紫菜番茄汤果条。大家都已经饿到马上开动了。这个就是这里的这。 招排酿豆腐非常好吃。嗯，再看一下我的面汤，我要开动喽，拜拜。吃素的人吃什么？今天我们在外面用餐哦，来到了妙恩斋。看，这是老板的海报，帅帅的老板。嗯，老板在那里面为我们准备晚餐哦。等一下再拍给你们看看。 这是药材汤，砂锅药材汤，里面有豆腐啊、菇啊。这是炒菜胆，这个是印度辣酱，印度辣酱，这个、是菜脯，炒、哦、羊角豆，呃，菜豆、啊，小辣椒。 哦，这一个是酸甜炸鲍鱼菇，非常的美味哦，看起来。嗯、哇，今天菜色很丰盛哦，大家已经迫不及待了，马上就要吃了，吃晚餐，拜拜。吃素的人吃什么？今天的晚餐有什么呢？番茄、巴沙酱炒白菜花，这个是豆腐、香菇跟这个莲藕。 清炒羊角豆、菜心加豆腐煲，还有美味的海带萝卜腰豆汤，还有很好的小孩子们等不及要吃晚餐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吃素吃什么的晚餐。嗯，吃素，师傅吃,吃素，吃素丢地球，拜拜。 吃素的人吃什么？今天的晚餐有什么呢？炒沙葛，嗯，这个是豆瓣酱鲜嫩豆腐，这个是青菜炒豆卜豆腐铺，还有新鲜的小番茄，再配上一碗好喝的四神汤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素食吃什么晚餐。拜拜。 哦，还漏了一样，这一个马铃薯酱油焖酱油马铃薯，哇哦，非常的丰盛哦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润才，希望透过这个吃素的人吃什么这个短短的影片，让大家对我们吃素的一家有更好的了解。吃素不只是吃叶子哦，吃素也可以很美味、很健康。希望有更多的人跟我们一起吃素，爱地球，吃素造福。谢谢大家。 下期见，拜拜。